现如今，很多明星喜欢到国外学习学习，溜达一圈后学成归来，美其名曰海归。只是有时候这些海归却更像是文化上的土鳖。艺人吴建豪从小在美国长大，后来衣锦还乡后，在电影《三国之剑龙卸甲》中出演了关羽的儿子关兴。你武功比我高，哼，敢跟我比武吗？只是吴建豪这历史学的可真烂，他居然玩了一把儿子不识老子。我爹可是五虎大将之首，帅印理应由关兴拜寿。那你觉得关羽啊？关羽，你要讲关羽，讲关羽了。俗话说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龙太子房祖名同样是在美国长大，同样也是一个无知的少年。你好，笑的，我在吃饭，他走过来，我马上跟那个房祖名，他看见我鞠躬。他也马上鞠躬完了之后，讲了一大堆之后，他是人查良镛，我又查良镛，查良镛是谁？金庸，哦，是银行员。谢霆锋同样是个在国外长大的娃，八岁的时候他就跟随家人移居到了加拿大，所以他的普通话一直不咋地。虽说谢大公子一直玩酷玩深沉，以此掩盖文化不高的缺点，不过最终还是露出了马脚。切，不会读就别乱唱，误导了一票粉丝可是最大了。有空回家查查字典吧。傻傻分不清楚字音的还有李小璐，在电视剧《唐宫美人天下》中，李小璐把休憩念成了修容。可是偏偏皇后娘娘心情不好，皇上找人去修容，被我发现了。这种发音当年这是咋考上大学的？原来李小璐上初中时就被父母带到了美国，在那里度过了自己的青春岁月，所以像休憩这种高难度的字儿，他可是不认识的。